同学们好，来解释一下如何找到有创用 CC 授权的音效。我想要找一下大象的音效哈，大象在叫的时候的那个音效，可是需要有创用 CC 授权的这样的想法哈。好，那我们可以试着去 Google 看看了哈。Elephant，就是输入大象的英文名字。好 ，Elephant Roar， 然后我们是创用 CC 授权哦，好 ，Creative Commons。好，我这个是 Sound Effects。好，然后我们可以去找一些了哈，一些他提供的网站。好，虽然这边也可以点哈，但是我们点看看好了哈。好，应该这边也有很多相关的了哈，就同学们可以从这里找到一些跟大象在吼叫的声音相关的声音。哦，这应该是哈。好，除了从这边去找之外了哈，那我们再试着找另外一个网站给大家参考。好，我输入 Sound Effect CC 哈，然后这边有一个 Free Sound。好，然后到了这边之后，它名称就叫 Free Sound。好，然后到这边之后，我就去搜寻那个大象声音了哈，大象的声音，然后是有创用 CC 授权概念的，所以我输入 Elephant CC 啊。好，然后这里有一堆相关的哦哈，我刚刚有说我想要找创用 CC 授权的概念，这里有一个姓名标示的图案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去听看看这个。它的声音不是很单一的那个大象声音哈。好，那如果没有找到直接相关的话，把 CC 删掉。其实有时候它隐藏在只要输入 Elephant 就可以找得到的那个音效里头。有了哈，我只是输入 Elephant 也可以找得到哈。好，这里有一个姓名标示，听看看。好，听起来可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就点它。准备下载它。好，同学们，这里这个网站哈，你需要去申请一个账号，它才愿意让你下载。我已经有申请账号了，好，所以我这样的下载没有问题。好，那我下载的时候，我会顺便把创作者的名字当做档名的一部分。好，那这个意思就是我现在哈，比如说我名字是 Monkey 相关。好，然后创作的人Y89312放在档名的后面。好，其实我刚刚已经有找过类似的了哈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完成那个声音这个音效的部分的一个收集哈。好，再来哦。好，同样的原则了哈，我们再试用一下哈。好，这次我不找 Elephant， 我找 Lion。好，那Lion 里面哈也会有类似有姓名标示嘛哈，有类似这样的那个资源可以使用吧。好，那这些资源里头，我们就找那个有创用 CC 授权概念的了哈。好，我们找就有那种声音效果的 Lion。就需要花一点时间去找一下适合的音效。我们试看看这个。好，听起来这个可以哦哈，所以我就 Lion Roar。好，那
名字也要记一下 ，Ctrl C 啊，然后我要下载它。好，下载它之后，这个 Lion 的吼叫声音，它的作者哈，就是录的这个提供这个 Lion Roar 的作者啊，当做档名的一部分啊。好，然后再一次哈。就同学们，我们刚刚的讨论是说，看能不能在网站上找到一些有创用 CC 授权的音效。好，那最后一个就是找 Monkey。啊，你也可以输入 Monkey CC 看看。好，我找 Monkey 之后，我刚刚有事先找过一遍哈，我觉得这个 Monkey Cry 比较像哈，比较像这个。Monkey 在叫的声音哈，好，所以我点它之后，我顺便把它的创作者哈，就录了这段声音提供的人的名字哈 ，Ctrl C 复制一下，然后再把它下载。好，下载就是Monkey Cry 哈，后面加上作者。好，我刚才已经有下载过一遍了，好，所以我把它覆盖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完成音效的收集。好，同学可以参考一下别的网站，应该概念都差不多。好，以上请同学们参考，谢谢大家。